这两天我们看到从世界各国搭飞机特别回台湾来参加的世华会员跟顾问，这一次的年会我们超过1000人，30岁的世华不断地创下数字和新的里程碑。世界华人工商妇女企管协会在1994年成立，是唯一由台湾发展到全球的华商妇女精英社团，目前在全球30个国家成立了89个分会。柯杜瑞琴创会总会长在2001年创办了华冠奖，24年来到现在，有来自23个国家109位得主。当选后，更对我们社会、国家、侨界，甚至对于世华承担责任，有非常积极而且卓越的贡献。I would like to extend my heartfelt thanks to Mr. 林佳龙 of the Ministry of Foreign Affairs and distinguished guests for being here to personally welcome over 1,000 GFCBW members and guests from more than 20 countries who have returned to our homeland, Taiwan. 我在这里要再次的恭贺世华总会迈入30周年重要的里程碑，也要感谢庄总会长以及历任总会长大家的坚持和努力，让世华持续的成长，持续的发挥巨大的影响力。赖总统曾经担任台南市长，非常的爱台南，挺台南。今天的开幕典礼，我们也特别安排来自台南的地头港国小、仙草国小，以曲目展翅翱翔的太鼓表演做开场，也为我们世界年会敲响序幕。我要再一次的引用庄祝伟总会长经常挂在嘴边的一句话：各位的成就没有奇迹，只有累积。正因为是大家长期的努力与累积，才会创造今天这样的奇迹。我们庄祝伟总会长刚刚致辞的过程，大家应该都听得很清楚，我听得也非常谦佩啊，是把自己的事业放下，全心全力投入公益，投入我们世华总会的活动。那不仅仅是我们花莲地震，或者是土耳其的地震，都受到我们世华总会在庄祝伟总会长号召之下，大家出钱出力来帮忙。今晚这场晚宴是在今年2024年世界年会暨华冠奖颁奖系列活动最后的一个晚上，也是第12届总会要画下休止符的一刻。2022年10月19号，我和团队一起上任，一起出发。今天2024年10月15号的此刻即将卸任，我将以一本奉献我们这一班为12届的任期画下到达的终点。在过去2年出国海外出访13次，累积起来的里程，飞行里程，地球可以绕4圈了。这还不包括在台湾的各项活动跟行程，很多的记录我们可以用数字来计算，但是许多的奉献、用心付出，我无法衡量，千言万语我都无法表达我对我的团队的感谢。在这里我要感谢我的家人，我的爸爸，我的另一个大太阳陈俊安国际事务顾问，我的大儿子今天也来了，我要感谢你们，是你们的力挺支持才可以让我在这2年心无旁骛，顺利地完成这2年的所有任务跟任期。
那么66位的得主，大家要把感恩的心送给我们克杜玛尼。累积的本身就是奇迹。全球世华的姐妹在这几天也见证了30岁的世华在政商主流的评价中已经创下历史新高，你们太棒了。我常常说，没有完美的个人，只有最好的团队。世华爱我，我爱世华，我爱你们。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请别忘了为我们点赞，欢迎订阅观看更多影片。